大家好，我是探长 K， 欢迎回到捕影大案局。提起汤姆克鲁斯，各位会想起哪一部电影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片名。而他无所不能的特工形象也早已深入人心。那么今天阿 K 便为小伙伴们带来一部同类型影片，就让我们一起来翻阅动作区093号探案危情谍战。2009年的美国，朱恩是一名汽车修理工。这天，他在废车厂寻找零件，随后便准备乘飞机回家，却在上电梯时和一个男人撞了个满怀。看着那帅气的面容，朱恩一时间心中小鹿乱撞，但对方却好像对他没什么兴趣，转身引入人群中。巧合的是，朱恩刚过安检，又与那男人撞在一起。男人连忙帮他捡东西，并顺势介绍自己名叫罗伊，一天内偶遇两次帅哥，朱恩还以为自己碰上桃花运，可他绝对想不到，这其实是一场凶险的桃花劫。等坐上飞机，朱恩发现罗伊就在自己身后，便趁着兴奋劲儿与他攀谈起来，表示自己的妹妹即将结婚，要赶回家为她准备礼物。交谈间，飞机突然剧烈颠簸，上方行李箱猛地落下。还没等朱恩回过神，罗伊便稳稳接住，暴露出他非同寻常的身手。但朱恩因为惊慌，杯子里的酒洒了一身，只好让罗伊送自己去卫生间整理衣服。看着镜中狼狈的自己，回忆着二人刚才的对话，朱恩既懊恼又激动，甚至幻想起和罗伊在一起的画面。然而他不知道的是，外面的罗伊已经开始大打出手，他借助机舱内各种物品对抗一个个袭击自己的敌人。罗伊似乎犯下大错，整个飞机上的人都想要他的性命，就连机长都参与其中，可他们却没一个得手，反而被罗伊挨个解决。等朱恩从卫生间出来，机舱里已经恢复平静，尚不知情的他直接给了罗伊一个大大的惊喜，而罗伊则还给他一个大大的惊吓，所有人全部丧命，包括机长。起初罗伊还以为这是玩笑，但在看到那些东倒西歪的尸体后，他瞬间就被吓破了胆，尖叫着冲进驾驶舱，发现罗伊正忙着开飞机。只见他不紧不慢操控飞机缓缓降落，有惊无险地停在玉米地。朱恩怎么也想不到，本以为一趟普通的航班竟然会变得如此惊险。他将罗伊递来的饮料一饮而尽，企图压下心中的恐慌。然而下一刻，一股眩晕感突然袭来。等朱恩再度苏醒，发现自己正躺在家里。他本以为昨晚的一切只是场噩梦，可抬头却看到罗伊留下的纸条，锅里也放着做好的早餐，电视上更是在播放昨晚的坠机事故。这让朱恩瞬间慌了神，原来那些都是真的。他忽然听到有人敲门，发现是赶来查看的消防员前男友。二人虽然已经分手，但前男友仍对朱恩念念不忘，得知事故后第一时间确认情况。可朱恩眼下没心情与他废话，连忙驾车前往修理厂，放下买来的零件后又去陪妹妹试穿婚纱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男人呼喊朱恩，让他去外面挪车。然而朱恩刚走出婚纱店便被团团包围，为首之人自称 FBI 探员菲兹，希望朱恩和自己走一趟。他开门见山，拿出罗伊的照片，又播放起二人在机场偶遇的监控录像，询问朱恩昨晚都发生了什么。但朱恩除了知道罗伊的姓名外，其他的也是一头雾水。眼看他没有撒谎，菲兹便简单解释道，罗伊曾是 FBI 最强大的特工，却在一周前因故叛逃，现在朱恩正处在巨大的危险中， FBI 决定对他实施严密保护。说完便让朱恩更换车辆。但就在行驶途中，一颗子弹突然射来，精准命中朱恩前方的男人，紧接着司机也被夺去性命，汽车瞬间失控，如脱缰的野马般冲出。一旁探员见势不对，果断弃车逃命。朱恩只好掌控方向盘，在车水马龙的公路上逆行。他忽然透过后视镜看到一辆机车正迅速接近，下一刻机车坠入水中，罗伊则像超级英雄般从天而降。他趴在引擎盖上解决后方追兵，却被朱恩躲避来车甩飞出去。但罗伊就如同打不死的小强，不断出现在一辆又一辆车上，最终再度来到朱恩的车顶。这次朱恩成功打开车门，让罗伊钻了进来，可隧道外仍有 FBI 拦截，罗伊只好停下车交给朱恩一把手枪，自己则转身打倒追来的敌人。趁着罗伊陷入激战，朱恩一溜烟向前逃去。他丢掉手枪钻进巴士，然而还不等平复情绪，车顶突然传来脚步声，紧接着罗伊一跃而下找了上来。但朱恩此刻只想甩掉这个瘟神，他急忙下车一路找到前男友，想要寻求帮助。
可二人刚坐进餐馆，阴魂不散的罗伊便再度出现。他显然提前做过功课，精准说出朱恩前男友的状况，三言两语让对方佩服得五体投地。但下一刻，罗伊突然暴起，举枪挟持朱恩离开餐馆。前男友还想追赶，结果被射穿大腿。这一枪是罗伊刻意而为，非但没有伤到骨头动脉，反而能让他凭借中弹的经历快速升职。不过那些都是后话，眼下罗伊正驾车带着朱恩逃亡，他刚才专门在餐馆劫持朱恩，就是为了证明二人不是一伙的。现在 FBI 一定认为朱恩成为人质，不会再伤害他。可朱恩对这番苦心根本不领情，甚至认为罗伊是个恐怖分子， FBI 才是真正想保护自己的人。这让罗伊很是心寒，猛打方向盘钻进停车场，一路狂飙来到顶层，准备在这里更换备用车辆，并给朱恩一次选择的机会，是和自己继续上路，还是相信阴险狡诈的 FBI。 眼看罗伊动了真火，朱恩不由得陷入犹豫。仔细想想，罗伊的确没有伤害自己，反而不顾危险前来拯救。朱恩不愿做忘恩负义之人，最终还是决定陪罗伊走下去。二人坐上前往曼哈顿的汽车，罗伊忽然拿出一个玩具人偶，告诉朱恩这就是自己被追杀的原因。他让朱恩打开人偶，露出藏在里面的电池。罗伊接着解释说，这是一块蕴含无限能源的电池，甚至能供应上一座城镇的用电，由天才高中生赛门研制而出。一周前 FBI 得知此事，派罗伊和菲兹前去保护，但菲兹却心生贪念，想要卖掉电池并解决赛门私吞巨款。好在罗伊及时发现，他先一步把赛门藏在安全屋，而后带着电池逃走。不料菲兹一计不成又生一计，诬陷罗伊是叛徒，派出大量探员展开追杀。也就在那时，朱恩阴差阳错登上航班，或许这就是奇妙的缘分吧。但罗伊并不想把朱恩拖下水，他打算接走赛门后就送朱恩回去参加妹妹的婚礼。不过眼下他们还可以享受平静且安全的夜晚。次日清晨，罗伊二人来到一座工厂，这里正是赛门的藏身处。可等走进集装箱，罗伊却发现里面空无一人。他仔细研究墙壁上的字迹，成功看出赛门留下的信息，连忙拿起相机拍摄下来。朱恩则在外面假装开枪，幻想自己也是无所不能的特工。然而他却没有注意到一队雇佣兵正悄无声息地降落。就在朱恩研究武器时，罗伊突然冲来，握着他的手连连扣动扳机，精准击毙一个又一个雇佣兵。但敌人的数量实在太多，罗伊也有些顶不住，只好和朱恩躲在掩体后，一边掏出冲锋枪，一边解释那些是西班牙军火商安东尼的手下，安东尼同样觊觎电池，不择手段想要得到。说完，罗伊手持双枪边打边退，带朱恩躲进货架中。但他也明白不能继续逃避，便交给朱恩一把冲锋枪，随后起身前去杀敌，只剩朱恩留在原地，心惊胆战地听着那此起彼伏的枪声。很快，罗伊从后方出现，可朱恩已经变成惊弓之鸟，下意识扣动扳机，子弹瞬间如暴雨般飞溅，搞得雇佣兵们面面相觑。好在罗伊空手接黑枪，让朱恩停止这疯狂的行为。随后他掏出一管药剂，声称敌人准备放毒，这是解药。朱恩听完毫不犹豫便喝了下去，不料熟悉的眩晕感再度袭来，他看到的最后一幕是自己被雇佣兵团团包围。意识朦胧间，朱恩发现罗伊被吊在半空中，紧接着他挣脱束缚，带着尸体般的自己跳伞逃生，又驾驶快艇不知去往何方。等朱恩完全苏醒，已是第二天清晨，他刚想美美伸个懒腰，猛然意识到自己身处海边，更是被换上比基尼。尽管罗伊强调换衣服时没有偷看，但朱恩自然不会相信这番话，更无法接受罗伊又让自己喝迷药。他一怒之下挥出一拳，随后带着背包快步离开。刚走没多远，包里的手机突然响起，朱恩发现里面是一个地址的监控。还没等他搞明白情况，自己的电话响了起来，一看是妹妹的号码，朱恩顿时欣喜若狂，连忙接听表示自己安然无恙。但下一刻，他却发现这是一座四面环海的孤岛。而朱恩更没想到的是，安东尼已经通过定位他的手机锁定二人的藏身处。此刻朱恩已经明白自己插翅难飞，索性返回沙滩对罗伊大打出手，发泄心中的怨气。而罗伊也乐在其中，还趁机教朱恩一招挣脱术。就在二人打情骂俏时，天空中突然冲来一架飞机，像下饺子般朝沙滩发射炸弹。罗伊连忙带着朱恩逃亡，在得知他刚才接到电话后，瞬间明白了一切。
但眼下不是指责的时候，罗伊一路来到小岛最上方，揭开遮盖，露出藏着的直升机，这可吓坏了朱恩，连连强调自己不会坐上去。可在这危急关头，罗伊也顾不得那么多，这次他没有选择下药，而是掐住朱恩的肩膀，让他又一次陷入昏迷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朱恩在一辆列车上醒来，伸懒腰时打掉罗伊留下的纸条。见身旁没人，朱恩便来到餐车车厢，他刚想点早餐，一个眼镜男突然出现，主动上前攀谈。朱恩曾听罗伊说过会在火车上和赛门碰面，便以为眼镜男就是赛门，热情地和他打招呼。眼镜男也顺势应了下来，要和朱恩一起去找罗伊。就在这时，朱恩发现鞋底沾着罗伊的纸条，上面写他正和赛门在一起，瞬间明白眼镜男是个冒牌货，连忙不动声色地站起身，快步向后退去。与此同时，罗伊和赛门已经回到车厢，赛门发现电池热量不断上升，不由得很是奇怪。罗伊则反应过来，朱恩苏醒后一定会去吃饭，便带着赛门赶去餐车。可朱恩已经逃到最后一节车厢，眼镜男也露出真面目，按住朱恩的脑袋，准备将其解决。眼看距离油锅越来越近，朱恩急中生智，抄起平底锅打退眼镜男。而赛门和罗伊也终于赶到，看着手持利刃的眼镜男，罗伊脸上露出罕见的凝重之色，因为他正是白金级杀手班哈德。没有废话，班哈德突然抱起出手，眨眼间便占据上风，把罗伊像玩具般丢来丢去。眼看罗伊失去还手之力，朱恩急忙加入战场，却被班哈德从身后控制。僵持间，朱恩想起罗伊教的挣脱术，用力攻下身子，没想到意外弹起面前的利刃，精准刺进班哈德胸口。可即便如此，班哈德仍没有丧命，他生生拔出利刃，打算继续进攻，结果被罗伊一脚踹出车窗，终于被迎面驶来的列车夺去性命。等火车进站，朱恩和赛门住进当地酒店，罗伊则找上前来抓捕的菲兹。二人刚一见面，菲兹便毫不掩饰地劝罗伊自首，这样赛门会被 FBI 严密保护，朱恩也能平安回家。罗伊听完若有所思，似乎已经下定决心。他来到朱恩隔壁房间的阳台，嘱咐朱恩不要离开，等自己回来后共进晚餐。但朱恩自然不会乖乖听话，罗伊刚走他便跟了上去。二人一前一后来到偏僻小巷，只见罗伊和一个长腿美女碰面，二人有说有笑地走进餐馆。朱恩紧贴墙壁偷听他们的谈话，竟得知这酷似神奇女侠的长腿美女是安东尼的手下，罗伊正打算把电池卖给对方，这让朱恩心中大惊，难道自己看走眼了？罗伊才是唯利是图的恶人。朱恩越想越慌乱，他再也没有心情偷听，失魂落魄地朝酒店走去，却被一名特工拦下，将其带到反间谍部门主管伊莎贝拉的面前。伊莎贝拉开门见山，强调罗伊撒谎成性，嘴里没一句实话，又让菲兹播放起机场的监控录像，屏幕中可以清晰看到那两次碰撞并非偶然，而是罗伊利用朱恩让电池通过安检。这下朱恩彻底失望，明白自己爱上一个骗子。伊莎贝拉见状趁热打铁，让菲兹交给朱恩一个发射器，一旦确认罗伊没有携带电池，就按下按钮通知埋伏的特警展开抓捕。不久后，罗伊回到朱恩的房间，他把灼热的电池丢进冰桶，想要庆祝交易谈成，俨然一副奸诈小人的嘴脸，这让朱恩心灰意冷，他不再犹豫，果断按下发射器，随后便打算起身离开。就在这时，一队特警破门而入，但罗伊却奇迹般带着电池消失不见。不过很快，菲兹便看到他在屋顶穿梭的身影，连忙上车展开抓捕，整座城市瞬间乱成一锅粥，警车、直升机高速移动，只为追上大步逃窜的罗伊。朱恩也坐进伊莎贝拉的汽车，加入这场疯狂的行动。很快，罗伊被逼入绝境，他面前是河流，再也无处可逃。见此情景，罗伊果断拔枪反击，可没有掩体的他就是一个活靶子，最终被子弹命中，直直坠入水里。这一幕让朱恩悲痛万分，尽管他已经对罗伊失望，但心中仍留有爱意，更没想到无所不能的罗伊竟然会真的丧命。可木已成舟，朱恩也无力改变，只能目送赛门被 FBI 带走。然而就在护送赛门返回时，菲兹突然举起手枪，二话没说便解决身旁特工，原来他真的是叛徒。菲兹面不改色地联系上安东尼，尽管表示罗伊与电池消失不见，但自己掌控制造者仍可以继续进行交易。对此尚不知情的朱恩坐上汽车，搭乘飞机返回家乡，顺利参加妹妹的婚礼。可一切明明回到正轨，朱恩却总感觉莫名的失落，仿佛心中空了一块。
他明白那是本属于罗伊的位置。朱恩忽然想起在岛上时看到罗伊手机里监控的房屋，连忙上网搜寻，根据地址找了过去。朱恩本想着那是罗伊的安全屋，却发现里面住着一对老夫妻，这让他有些惊讶，还以为找错地方。可当看到柜子上摆放的照片后，朱恩瞬间怔在原地，那竟是罗伊小时候的样子。老妇人看着朱恩有些失神，上前解释说那是自己的儿子在一次战争中身亡。听到这话，朱恩顿时明白了一切，原来这对老夫妻是罗伊的父母。罗伊虽然诈死成为特工，心中却仍放不下他们，便经常通过卫星查看情况。如此重情重义的人，又怎么可能会是叛徒？老妇人并不清楚朱恩心中所想，满脸自豪地介绍起罗伊是游泳高手，有着超出常人的憋气能力，这让朱恩恍然大悟，坚信罗伊一定还活着。于是他拨通家里座机的号码，向监听的人谎称电池在自己手中。话音刚落，几辆汽车便迅速驶来，朱恩亮出从手电筒里取出的电池，想要和对方谈判，结果一个麻袋从天而降，直接把他绑走。等朱恩恢复光明，已经被带到位于西班牙的安东尼老巢，更是被注射了吐真剂。然而这却让朱恩兴奋起来，他再无顾虑，不仅把安东尼骂得狗血淋头，更是毫不掩饰地表达出对罗伊的感情，搞得安东尼怒不可遏，厉声强调罗伊已经死了。但他不知道的是，就在自己大发雷霆的同时，罗伊已经来到屋顶，而菲兹也走进庄园。随着朱恩说出越来越多的真话，安东尼终于意识到自己被骗，一怒之下命令手下将其灭口，自己则去寻找菲兹。可老奸巨猾的菲兹并未让塞门露面，而是把他藏在后备箱，要求安东尼跟自己去河边交易。眼看二人离开，罗伊刚准备跟上，忽然听到朱恩的声音，他瞬间懵了，没想到朱恩竟然出现在这里。为了他的安全，罗伊只好先放下任务，如鬼魅般解决一个个押送的保镖。为首之人刚反应过来，罗伊便从天而降，反手把他撞晕，随后带着朱恩向外杀去。见到罗伊出现，朱恩顿时心花怒放，热情似火地表达起爱意，这让罗伊更加傻眼，却也能看出他被下了药，于是不再理会枪林弹雨，径直来到朱恩身旁，回应起他强烈的感情。下一刻，罗伊驾驶机车带着朱恩冲破大门，跟随塞门身上的定位器向前追去。二人在大街小巷不断穿梭，利用环境甩开后方追兵，很快便找到菲兹与安东尼。然而眼下正值奔牛节，罗伊忽然感觉地动山摇，抬头看到一群公牛黑压压冲来，吓得他急忙掉头逃跑，却还是被一头牛逼入小巷。同时安东尼的手下也在外面看戏，见此情景，罗伊临危不乱，凭借高超的车技吓退公牛，成功摆脱困境，却不料误入斗牛场，导致牛群变得癫狂，跟随罗伊冲了出来。好巧不巧，安东尼正在外面等候，汽车直接被愤怒的牛群顶翻，罗伊也再度锁定菲兹，但很快安东尼的手下又追了上来。罗伊果断让朱恩翻身坐在自己面前，举起双枪朝后啪啪啪一通乱射，无意间打断车轮，成功解决所有追兵。此时菲兹已经来到码头，罗伊见状直接跳下大桥，终于将其拦下。可因为塞门在对方手中，他也不敢轻举妄动，只能丢掉武器并把电池交给菲兹。然而菲兹仍不打算善罢甘休，决定解决塞门，斩草除根。见此情景，罗伊奋不顾身地扑了上去，只听砰的一声枪响，菲兹乘坐飞机扬长而去，罗伊则护在塞门身前。塞门满脸歉意，告诉他那块电池是个失败品，越来越热是因为能量无法稳定。话音未落，天空中的飞机便化作一团火球，将菲兹彻底吞没。而这同样在罗伊的计算之中，他的确结结实实中了一枪，最终倒在朱恩怀中。这次轮到罗伊自己陷入昏迷了，一切尘埃落定，罗伊被电话声吵醒，转身发现伊莎贝拉就站在身旁。他已经得知菲兹才是叛徒，并为塞门建造新的实验室。伊莎贝拉很感激罗伊做的一切，却也禁止他再与朱恩接触，因为一个优秀的特工是不能有任何情感的。眼看手机被强行拿走，罗伊脸上露出无奈之色，他清楚自己不能反抗伊莎贝拉，只能乖乖认命。随着伊莎贝拉离开，罗伊满心失落地喝下一杯水，然而下一刻一股眩晕感突然袭来，罗伊转头竟看到伪装成护士的朱恩，这让他眼前一黑，当场晕了过去。意识朦胧间，罗伊发现朱恩驾车带自己冲出医院，一路朝海边驶去。
等他彻底苏醒，发现自己已经来到南美洲的尽头，这是朱恩梦想中的场景，和爱人一起驾车领略风光。而现在他的愿望终于实现。维青谍战是上映于2010年的动作电影，如果以五星制来评价本片的话，阿 K 认为角色四颗星。不得不说，阿汤哥汤姆克鲁斯是真的帅，而他的敬业与拼命也令人肃然起敬。据说在电影开拍前，他曾接受30天的密集体能训练，只为让打戏更加精彩。剧情三颗星。本片作为一部典型的爆米花电影，枪战、追车、爆炸一应俱全，再加上阿汤哥与卡梅隆·迪亚兹的精彩表演，即便有些逻辑硬伤也不必太过深究，毕竟只要阿汤哥出马，就算他上天入地也给人一种很合理的感觉。尽管在影片最后朱恩与罗伊开始新的生活，但小伙伴们觉得 FBI 会放过他们吗？欢迎在评论区里留言讨论。如果大家还有其他想看的电影，也请在评论区留下片名，宠粉的阿 K 一定会尽力满足小伙伴们的要求。好了各位，今天的大案阅览到此为止，您的支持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，麻烦大家多多点赞订阅。我是探长 K， 我们下个大案见，拜拜。